王金平党籍遭撤销风波已经延续多时，现在国民党高层定调走尊王路线，不止寄送国民党党代会邀请函给王金平，国民党大门原本高挂的撤销党籍通知也悄悄换下。只不过王金平似乎不为所动，他表示要是党籍没有恢复，这诉讼官司还是会继续打下去。这封党代会邀请函，台湾媒体说王金平可是等了好久好久。有啊，他收到了。会啊，我老早说我会去的。邀请函上头往年都是写中评会主席团主席，不过这回不一样，写的可是台立法机构负责人，还有国民党大门原本贴的是王金平开除党籍通知，但是10月18号已经悄悄换上了党代会通知，尊王未到不言可喻。只是一个半月前马英九闸王态度坚决，如果这不是官说，那什么才是官说？台湾媒体说，回顾当时马英九的话还言犹在耳，其实这么大的转变，连王金平心中也是怕怕的。除非，我已经恢复党籍嘛，对，否则的话，我只有为保护我的党籍来进行诉讼嘛，这是必然走的路嘛。对，保卫党籍战持续中，尽管党内高层定调释出善意，走尊王路线，但是马英九说诉讼照打，外界分析马王心结还是无解。